自从报名参加了曾国中生举办的佛轮单挑大赛后，我每天日以继夜的练习佛轮的指法。我甚至找来了 YT 界最强的佛轮来陪我进行一场一对一的特化训练，从零开始佛轮企划开始。有卖切光出窗，你爱我仓库里面的 homies 全都给我让路，那给他们为我根本不用你帮助，走进发觉还是生路，原来是片荒土。你一等通常是点一还是点二？要看什么场地，如果是一对一场地我会点一啊，如果是五对五的场地我点二。好，因为他五对五场地有魔纹，有小兵斩杀，你点二可以直接抢二，就抢二比较好抢。哎，我问你，你如果是单纯好，等一下，太凶了，啊、好如果是这次单纯只丢一技能的话，这个不用刹车是不是？就是你可以不用，这个不用，因为你刹车是要搭配二技能，就是取消他的施法动作。好，可以。那清兵的时候要用二技吗？还是二技这种东西要不能随便放？一定要用哦，一定要用。因为二技是也是范围的，你可以清很快，然后滑一滑也可以减掉一技能的冷却。那假如说就是我们两个这样单挑嘛，我花。直接丢在兵线上，这样是一件很危险的事情吗？要看情况哎、欸，就是有时候要扣一技能，就是有时候敌方没什么漏头，就可能要去抓你之类的。啊，假如说人都没来的话，就单挑，就纯单挑而已。就纯单挑的话，看对方有没有要进攻的动作吧。如果没有的话，就是速清兵，基本上都是速清兵这样。好，你说一技能这样丢了就是拿来速清兵就对了。对对对。哦哟。然后你因为你丢了，你捡完三朵花，一技能也差不多就转好了。所以清兵方面你丢一技是没什么差，除非就是要打什么进攻或防守。好，那这波兵完，你认真跟我划一次。认真吗？对，认真，你认真跟我划一次。因为基本上会被蹲。妈的！我有哎，干、欸！我没有空大，我已经很高兴了。那是不是佛轮先手大招有优势啊？是吗？哦、对，先手大招优势就是因为你大招打到敌人会有那个伤害加成。哦，真的、啊。然后又会霸体，然后再100%加100%的那个回血。所以。基本上先大招的话，大概胜率就几成了，六七成。基本上七成。如果你大招，就是你那个，假如说你三朵花接不死的情况下，你一技能一定要中，要不然就是这波一定是打不死。哦，花钱花钱，太怪。好哟、啊，没捡到！哇塞，这主要是在吃你的预判。如果是我的高端的对局 ，OK。那有没有什么你的一个就是固定的什么进攻的连招？比如说什么进攻连招，什么先滑兵线啊，然后什么哦借位之类的，就是你可以就是类似这样，你先普攻小兵，嗯，然后二招过去，嗯，丢花。如果丢到就开始正常的一套，嗯、这样子。那就是那可以距离开战，可以就是比如说我滑冰，然后二技能，然后大招吗？这样是合理的。也可以，就是你因为你假如说是被动先这样过去，你等于是可以比较远，因为你二招就小小一段。因为你普攻的话，嗯、你普攻的话可以在这里就直接过去，然后再这样过去。嗯、二招你没办法。贴到他再走，反正就是借位，先被动借位兵，然后二技再往前贴。对啊，又或者是因为你刚刚有提到大二嘛，就是你可以过得去之后、大二捡花开始接。啊哈啊哈，这样基本上过去远距离开战是这样。哦，对对对对对。
然后有些更细节的，就是要看你怎么开战，就是你可以横向开战，就是界位的更进阶的界位，就是比如说你们在这样对线，嗯，然后我界位横向过去开战，啊，就是你不是直接直的过去，哦、你是横的过去，然后再丢花。OK， 那有没有什么其他的连招呢？就是不是有关兵线，比如说我们两个有关，就进阶吧，进阶接花。比如说，假如说这样，我现在有被动嘛，嗯，然后我先一技能，然后跟一技能跟普攻同时出去，就是一技能跟普攻同时出去的时候，一技能跟普攻同时出去，嗯，然后二招，然后开始接。哦，哎，我试一次，我试一次。一剑跟普攻同时出去，然后二招开始接。对对对，那你两个都飞飞歪了。对他，我记得是三秒嘛。哎，是这样吗？对对对对，这样会接这样。那个，你卖个两剑，然后我们认真敲一敲敲敲一顿，看谁会赢。卖两剑，好了。好，开始。但我根本像是个小丑。好，我耍剑试一下。哎，被盾大了，完了，要数了。啊，靠呗！没有，是刚好我赛到了，应该看得出来，我刚好赛到了。好，来吧。告白，完蛋！哇，西吧，完了死了！为什么？哦，你一技能断我节奏，对不对？哇，又被你大招刚好弄到了，我操！哎呦，头痛！哇，这么痛！梦魇步，白打反打就是一样的招，我捡到了。我操！能滑冰吗？好，空大，哎呦！哦，好难预判你就，因为我是没得预判啊，没得预判了，我不知道你要说什么，没得预判啊，兄弟，我自己都不知道我下一朵在捡哪里的。哦、oh, ，真的丑！结束了吗？啊，裂开！哦，难道说我有那么一点点的小成分？我觉得有，真的有，无法让人预判的铁粉。好，那我觉得，好，我觉得你可以再加一件。啊！我输了，来怪，跳！不可能吧？你哇，恐慌！
哇，哇塞，哇。